如果只需每天乘坐一次电梯，就能让你不用付出劳动，享受优质美好的生活，你又会如何做出选择呢？ What？ 但凡是接受过切割术的人生，工作记忆与日常记忆将会被1分为2的剥离开。因你负责在公司里拼命的工作，脑中压根就没有休息或下班的概念，也不记得个人生活的事情。而 LT 却恰好相反，他对工作中的事情一无所知，丝毫没有被资本压榨带来的烦躁。这样每个人都变成了资本家，自己剥削自己仅有的可用价值。这部剧讽刺了当代社会，许多工作模式突破了传统的8小时工作制，逐渐弥散到个体的24小时生活中，导致生活成了工作的点缀。赫利非常疲惫地在公司会议桌上醒来，面对陌生环境的恐惧，他马上开始寻找逃离的办法。可惜一切都是徒劳的，偌大的会议室只有音响在回应他，一个劲儿的要给他进行问卷调查的小测验。这时赫利才意识到大脑一片空白，连自己姓什么都不记得。结果这却是最正确的答案。此时房门突然打开，身穿西装的男人站在外面。 That's a perfect score. 这反倒令赫利更加恐惧，毕竟刚才只是被禁锢，可现在要发生的事却无法估量。其实对方就是来给赫利做入职介绍。不过马克接下来所说的每一个字都像机器一样按照剧本进行，很明显赫利是个急脾气，他用书砸向马克后便要再次逃走，但这次赫利又失败了。不知是马克怕挨揍，还是失去了耐心，他开始像正常人一样与赫利交谈，称自己完全可以理解对方，毕竟这些流程他也曾经历过19次。奇怪的是，如此大费周章的聘请员工，主要的工作竟是在电脑前寻找看起来令人害怕的数字，并将它们清除掉。你说他们删除的数字，会不会就是他们不该保留的记忆？想必他们自己才是被研究的小白鼠呢。可越是这样，赫利想离开的欲望就越强烈。为了打消他的念头，马克带他来到可以离开的楼梯间，而且这里是唯一可以带着记忆离开的途径。可接下来发生的事令赫利惊掉了下巴。前方明明就是楼梯间，但在踏出的那一刻，原本的楼梯间竟诡异的变成了公司走廊，自己仿佛又回到了刚才的起点。而卢蒙公司像这样滴水不漏的事情还有很多，比如马克上班时被赫利砸伤，下班后马克便得到公司留下的纸条，上面清楚地写着他头上的伤是因踩到投影仪滑倒所致。表面上切割术是让员工拥有2套互不干涉的记忆，但实际上这却给了公司篡改员工记忆的